你觉得我们俩像不像在约会啊？我妈又打电话催婚了。你还清了？你以为你帮陈默带两天孩子，陈默就会看上你了吗？你们家，我求你别说了，行吗？你从哪儿来的？你要是管陈默叫爸，我给你当后妈吧。这孩子真不是你的？不是啊。好，那就扔了。这是谁啊？野行的父亲。父亲？那你呢？我野行的爸爸。